先继续来看的是婚姻馆的永庆场，伫咧最近接连爆发着家禽流行性的感冒，同时有不少业者非法将这鸡仔的尸体乌白拼。所以馆长张华官对此是特别来支持着家畜疾病防治所爱加强的案例场、含禽场、密集区、公共区域的消毒，同时嘛来呼吁着永庆业者爱严格防范，做好疫情通报的工作。但是病死的禽只一定爱送到合法的清瘟业者来处理，唔通乌白拼。以免造成的疫情扩散。嘉义县农业处表示，非法弃置死去的禽畜，会当依照废弃物清理法，处一等到五等的徒刑，并科罚金300万元。那是因此造成疫情的蔓延，将依照违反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处3等以下徒刑，也则是拘役，并科100万以下罚金。因此，养禽场以及产销业者应该落实防鸟设施，并加强人车门禁管制，人员各式车辆运输载具器具进出消毒，以及避免其他动物进出场区。只有业者自主管理各项软硬体生物安全措施，主动通报疑似案例，才会当大幅降低疫情传入以及传播的风险。到寒天吼，是咱台湾禽流感的高风险时期，啊，伫遮我来呼吁。那好好做好保温、甲加温的动作，吼，啊，我爱注意到咱的环境卫生，啊，人员进出一定要符合所谓的防疫规范，吼，啊，一只我来呼吁，若有异常状况，马上通报咱，防治所，还是咱农业处，啊，有异常，拜托随甲咱通知，啊，不要随便弃置，动物的尸体。为此，欲请养禽业者面对禽流感疫情，千万唔通掉以轻心，务必自主落实各项防疫工作。若是发现饲养的禽只有发生异状，请尽速通报防疫机关处置。病死的禽只务必送到合法的清瘟业者，无主动通报疫情者，不予补偿，并且依照规定裁罚。最新新闻，中台新闻嘉义县采访报道。